算命了，算命了，阴阳八卦看五行，金木水火看人名，财运福运偷偷都能看，快来看看喽！算命喽，算命喽，算命啦，算命啦！你哟，这是干什么的？算命喽，算命喽，算命。小伙子，你会算命啊？那是当然。那你都能算什么呀？大妈，这财运、福运、家庭运都能算，你想算啥吧？那你给我算个家庭吧。好啊。哎呀，这位大妈，我看你的脑门七彩夺人，有如陨石落人间，好面相。哎呀，小伙子，你说的太对了，我刚才出门啊，刚搁家抹了点面粉，这脸啊看上有光彩。大妈，你用算丝吗？你算，我算算家庭吧。算算家庭，好嘞。好，哎呦，大妈，你的家庭财运都还好。哎呀，小伙子，你这算的太准了，我去年我儿子才结婚了。是吧？嗯，家运财运各种运，大妈佩服。好，小伙子，你算的真准，谢谢你了啊，我走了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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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，我算的准吧？那你怎么得意思意思吧？意思意思是什么意思？给点钱呀。你不是说我财运福运什么都好吗？你怎么还朝我要钱呢？不是，你运不运的跟我算命要不要钱有关系吗？那当然有关系了，我要把钱给你不成你的财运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，这人你是啥逻辑啊？小心被灭吧。死老太婆生气，白说那么多屁话，白说那么多话。算命算命，算家庭，算婚姻，算官运，算命，算命喽！哎，小花，你在打中午的这儿有不是吗？还久不久要睡觉了？哎，美女，我搁这儿算命呢。闪什么命？闪命！不成一命都挺好的。非也非也，这人有祸兮旦福，月有阴晴圆缺。你来吧，我给你算上这么一算。坐。好嘞。姑娘，你的生辰八字是多少啊？本姑娘啊，是1988年6月6号生你。好，我给你算上一算啊。哎呦，姑娘，如果我没说错的话，你现在还单身吧？啊，对对对，你咋不知道的？瞧你说的，我是算命的，这点事儿我还能不知道？哎呀，来大师，你算的也太准了吧？那你再继续算，看看我什么时候能找着对象。好，那我再给你算上算上。姑娘，你相信缘分呢？啊，我相信啊。那就在你的眼前。在我眼前。在哪儿？在你的心里呀。你相信我啊，不出3个月你就会遇到你的如意郎君，而且长得老帅了，有房有车还有存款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，你一来我就发现你
特别的旺夫。是吗？我也感觉我挺旺夫的。大师啊，你可真牛。哎呀，这些啊都是毛毛雨了。实话告诉你们，在你们这一旮旯这个扯的地方，如果我能成为大仙的话，那魔人成为二仙。哎呀，大师，佩服佩服，厉害。那行，那我就先告辞了啊。哎，等。大师算得准吗？准啊。给点钱呀，那不能白算呀。这还得给钱、啊。那当然得给钱了呀。啊，行，那你等等吧，等我下去把土豆刨了以后啊，我再给你钱。啊？那你家什么时候刨土豆啊？我还没种呢，等我下去种了以后啊，我现在刨嘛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你家什么时候种啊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嘛。我现在啊，我得赶紧先把鱼头种了，等我种了鱼头啊，然后我再把鱼头刨它，刨完鱼头，然后我再种土豆，种了土豆我再刨土豆。他们什么时候种鱼头啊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呢，我得下去问问俺妈。那么恁妈大院什么时候种啊？我跟你说，俺妈她也不知道，她得去问俺爸。那么恁爸大院什么时候啊？哎呦嘞，俺爸他现在他也不知道，他还没忙完，他在种草坡呢还。那恁爸什么时候种啊？草坡？哎呦嘞，大师，我真不知道呢，我还得下去问问俺妈呢。那么恁妈知道他什么时候种啊？我也不知道他知不知道啊。他得叫我去问问爸。那我问问恁爸，恁爸你知道什么时候开始种了？我估计俺爸肯定得叫我回去问俺妈。那么恁问恁妈，恁妈就知道了？俺妈说不知道啊。哎呦我的妈！乖，大师，小女子告辞。滚！恁妈不知道，把我气疯有点晕。差点把我摔进去，这老奶奶。